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春风起，春暖花开，遇见你，周冲家门，我们一起上春晚。众多生米，欣喜不已。一朵花开，一梦精深，望着天上那朵白白的云，云淡风轻，漫步于水榭柳林之中，看花开碧水，看层层叠叠的花瓣在春风中跳着华尔兹，春天好美哦。累了吧？那就寻一张长椅而坐，望着绿茵茵的芳草地，耳麦里传来周深的大鱼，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大鱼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凝望你城市的轮廓，看海天一色，听风起雨落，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也太好听了吧，周深的歌声宛如是天籁之音，空灵婉转，入耳入心，让人听着入迷，看着春天的美景，听着周深的歌声上心顿悟，原来耳麦里也有春天。十里春风中听周深的歌，无论是天涯近处无所畏惧，还是江湖逆知音，亦或大雨，都会让人听得蠢蠢欲动。时光的尽头不妨向前摇一摇吧，摇到2018年的春天，周深因为参加央视综艺频道特别节目世界动漫之夜演唱大鱼而声名大振。那年春天，周深因为大鱼又一次爆红了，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我松开时间的绳索。生敏说啊，第一次听周深的大鱼就像是被空灵婉转的歌声给惊艳了，只有心底纯净无私的人才能够唱出这样直到人心的歌曲，太治愈我心了。我为周深动心101次，而且还在持续的心动当中，真的超级好听，谁听谁心动。看你飞远去，看你离我而去，原来你生来就属于天际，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倒流回最初的相遇。尤其是当周深演唱到此处啊，不少的生米们是眼含泪滴的。是啊，春暖花开，阳光明媚，十里春风，谁不羡慕春天呢？宝藏男孩励志偶像，天籁之音，谁不喜欢这耳麦里的春天呢？什么人间音乐精灵才能够在春天里吧唱出这么动听的歌声呢？的确，这样的好声音值得更多的人听见，懂生活有品味的人值得拥有到耳麦里的春天。这不，宝藏男孩周深要走上更大的舞台了，春风起，歌婉转，周深家门，我们一起上春晚，捕捉年代记忆，和艺人偶像一起畅聊春晚记忆，他们来了。上星看到了我们一起上春晚官宣阵容，陈立农、陈伟霆、刘烨、李玉刚、欧阳娜娜、易烊千玺、时代少年团刘耀文、丁程鑫、马嘉祺、宋亚轩、贺峻霖、张真源、严浩翔以及袁成杰、周深等，可谓是众星云集，群星璀璨。生米说盼星星盼月亮，等着周星星。生米还说听过周深的太多歌了，譬如是秦时和雾又见炊烟，雪落下的声音，望茫茫星河愿得一心人，请笃信一个梦的数都数不清。以前呢是记歌词，如今呢我们是记歌名啊。无论是翻唱还是原唱，周深唱的每一首都是精品，单曲循环让人回味无穷。还有一位铁杆粉丝生米说，怎么也不会忘记中国好声音舞台之上周深一首欢颜惊艳全场，三位导师齐齐转身，他得到了导师们的盛赞。我就是从好声音开始喜欢上深深的，是听了欢颜入的坑，然后呢一直支持到这位宝藏男孩。周深凭实力优秀，备受青睐，如今他家门我们一起上春晚，给了众多粉丝和网友一个大大的惊喜。用生米的话说，有周深的生活就是幸福快乐一整天，他总是给我们意想不到的惊喜。周深时时刻刻热爱歌唱，敬畏舞台，心怀感恩，敬业勤奋。他说珍惜每一个舞台，感谢每一个愿意给他唱歌机会的舞台，也非常感谢每一位热情的生米，有这么多生米的支持，我就有了更大的动力，我会唱更多好听的歌曲给大家听。春风起，歌婉转，周深家门我们一起上春晚，耳麦里的春天又多了一片人间春色，又多了一首首空灵婉转的歌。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